大家好，我是心仪妈咪。圣诞节就要到了，大家的礼物准备好了吗？今天要为大家介绍一款时尚方便的随行果汁机。那个摄影师帮我从食材拍上来到他脸上哈，可以先补一下。时尚又方便的随行果汁机。一哥，你把果汁机弄好了，它这样子卡卡的，对不对？这样很不顺啊。导演，不好意思啊。我让他喝口水。请喝请喝。啊，谢谢啊。心仪，没事的啊，就把他当作是小贝蒂凡，跟他们说话就好了啊，放轻松。喝口水。刚刚已经跟你说过啊，要边介绍边动作啊。好，把食材放进去。来，再一个。对不起，我忘了。好，那我们再一个哈，来准备，三二 ，Action！ 大家好，我是心仪妈咪，圣诞节就要到了，今天呢为大家介绍一款时尚又方便的随行果汁机。我们先放一点胡萝卜跟香蕉。哥，你哥是怎样啊？其他水果都切了，就香蕉没切，你是要带回家吃是不是？处理一下好不好？香蕉先放下来，先放着，哎，没事的，跟我走，跟我走。道具怎么快一点，好不好？地板怎么湿的？制片，你来擦一擦。香蕉赶快切一切，快擦快擦。在擦了。行，没事的。但就只是个意外嘛，放轻松，没事的哈，没事的，没事的。放轻松点，换作是你轻松的起来吗？换作是你，在那么多人的面前尿失禁，然后我跟你说，一点都不影响我的生意，你可以放轻松点吗？你轻松的起来吗？请问？我们不是说好一起面对的吗？我知道你很尴尬，但都已经发生了，我们就去面对嘛。都已经发生了，就去面对嘛。那你告诉我怎么面对？怎么面对啊？你告诉我啊！你也不会，对不对？这样的我，留在你身边只会拖累你。对你一点帮助都没有，我走了，不要来找我，让我保有最后一丝尊严，也让你保有最后的一切美好。心仪，接电话，接电话。你在哪？我在嘉义啊。在嘉义？而且我在嘉义绕了好久了。既然他没有回去啊，我就再找找看。心仪，